财富都是因为自己好看获得的。好看可以当饭吃，然后呢？好看可以当饭吃，那你现在你吃上饭了吗？你没有人关注你，你饿死了吗？这个叫陈氏乎。你说好看可以当饭吃，你现在没有人关注你，请问你长得好看还是难看？你回答我这个问题，你长得好看还是难看？陈氏乎，你就回答我这个问题，你长得好看还是难看？普通是因为你好看获得的吗？你不是因为你努力吗？你生活吗？你不是在工作吗？你们三观太奇怪了，好看怎么了？你不工作，你哪来的钱花呢？谁给你钱呢？你怎么赡养老人呢？你买车买房的钱是因为你长得好看，天上掉下来的，还是别人给你钱让你买车买房了？你一定是通过自己的努力的呀。好看有屁用啊？你们真的就会觉得说长得好看，然后就有金主给你们钱？我告诉你，金主但凡能给你钱，绝对不是因为你好看，是因为你懂得怎么跟他相处，你得有那个脑子，不然金主觉得好看的人多了去了，为什么给你钱花？因为你长得特别好看。你哪怕你出水芙蓉，但是你如果没有钱去包装自己，谁会看到你的好看呢？啊，好看好，就是你们真的就不明白，就是说所谓的金主就是金主他们会就是不是你们真的是不明白，就是那所谓的那些名媛，他们怎么有金主给他们花钱？是他们长得好看，但最大的80%-90%是因为他们自己努力去靠近这些金主。请问你们有这个脑子吗？你们就给你们这个美貌，你们有这个脑子吗？啊，这你真的你没有这样的生活，然后你就会觉得说这个东西它很简单，太奇怪了，好看的多的去了啊。所以就是有些人你说的话的东西，就是完完全全就是你脑子里装的是，你就适合做一滩狗屎，对不对？就是这，我又想起这个人了，对不对？啊，你这种说法你自己都不成立啊！去死吧，去死吧！嗯，只知道好看，这就好比就是说有的那个网友就是说这个主播好看，完了你们就天天在那块追着人家好看，然后天天跟人追着屁后啊，追着屁后，完了你啥也没得到，你在那块吃屁了啊、因为你脑子里只知道一件事儿，就是好看啊。这就是人和人不一样的。你看，我要是遇到了一个好看的主播，我挺喜欢他的，我不会跟着他屁后说，哎，你真好看，没事给他刷点礼物，哎，怎么的，你真好看，啊，就天天给他点赞，你真好看，我不会做这种事儿，因为你做这种事儿你自己累，完了你跟他也没有什么结果。你要真的喜欢他，你为此去努力啊，你去勾搭他呀，你去追求他呀。你天天在那块免费的小心心点一点，然后在那块咔咔在那块摁着点赞，你有意义吗？闻着味儿就来了，你是干什么呀你？
去死吧！哎呦天呐，愁得慌。就是直播间里有一些没脑子的，你们要知道，就那些有钱人，其实生活真的好努力，好努力的在生活，好努力，好努力的在生活。远的不说，你就说我吧，我真的好努力，好努力的在生活。我觉得我真的我都没闲着，干嘛要跟别人比努力呢？那比什么呀？比谁懒是吗？啊，比谁懒？那比什么呀？那个叫任叔叔的，你的脑子还好吗？这你们的说的话，我是真的不明白，你脑子还在吗？啊？那么努力，酒吧为什么关？你这句话，你这句话就是 uncle 北uncle 北，就是你这句话，我就想反问一下，就是说，那现在经济不好，你觉得是国家不努力吗？你觉得所有的企业倒闭了都是因为不努力吗？你是傻逼吗？我就想问一下，就是你们问这些问题的时候，请问就是你们有过一下脑子吗？就智商还在吗？就我真的忍不住想骂人。嗯，有钱了，财富自由人可以躺平。嗯，有钱了，财富自由了，急了，我急什么呀？就是那个，就是直播间里的有一些人，就是我特别讨厌直播间里有一些人，就是说那个说了一句就是特别挑衅的话，然后发了一个表情，发一个狗头或者发一个捂脸的东西，你特别挑衅的这句话，我告诉你。就是你们这样的行为，就是你们可能觉得你们很聪明，但是就非常讨厌你们这种人啊，就非常非常讨厌你们这种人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你根本就看不懂别人在聊什么，然后你只看别人的情绪，所以你们是一个完全无脑的一个状态，就为了就是那个就是所谓的就是引诱别人在发火，所以你们就哎呀，那个傻逼还在那块儿说急了，这不是急了啊，这是没有耐心啊，这不是急了啊。就有些人他听不懂你说什么，他就看你的情绪，哎，急了。妈妈有谈过教小孩的问题，我妈妈是有在，就是跟我去研究，就是说想要小孩子这个事情，但是我没有特别想。为啥把群解散了？没有为什么呀，就群太多了，然后就解散了，没有为什么啊。就是直播间里有好多人就是看不惯我，看不惯我，就是因为我说话太直了，然后就是你们还说不过我，是你就看不惯我，我能理解啊。其实大家其实都是相互的，都是相互的。就比如说有的时候就是你们看我的直播，然后就是说没搞清状况，然后就在那块随意的说话，那我也是随意的说话，我就直接就是随意的骂两句，千万别当真，就真的是别当真，因为
你不尊重我，我也不尊重你，或者说你没有用心去对待这个直播，我也没有用心对待你这个粉丝，其实是这样的啊。包括感情，对，我们需要多一点点交流啊，这样才能就是两个人能走下去。但是现在我拉不动他，他也不跟我走，我现在要拉他，他会觉得我强势；我不拉他，可能在他眼里就觉得说白里头发腻了啊，白里头发腻了啊，就是这样的一个情况。我的妈呀，才20多岁小孩，又不是富二代，你要他怎么样？你都多大了？不是，这个叫大 drunk，这叫 drunk 的啊，就是你说的这句话，你想表达什么？就是这个叫 drunk 还是 drunk， 你想表达什么？就我想问一下你就说这几段话的时候，你想表达什么？我刚才用了10分钟时间给大家捋顺了，捋顺了什么？就是我捋顺了，是我现在有很大的压力，或者说很大的未来的动力和方向，我要去走的，多一些包容，我怎么包容啊？那个叫 drunk 的，你就我不知道你看不看我之前说的话啊？你真的有在看我前面的直播吗？我刚才10分钟之前我刚交代了为什么是这样，你们不要就是看了以后完了你们就叭叭在这块评论，你们但凡要听到我之前说的那些话，我已经有很多的房贷车贷我要去偿还，我必须得往前走，那我在包容他的时候，好，就像你们说的啊。你们就不是一路人，你看什么话都让你说了，你到底想表达什么？还是你就纯粹的就是想，你就想逼逼两句？你要纯粹想逼逼两句，我不搭理你。但是你要想跟我交流的话，你这句话你说的这段话就是不合适，是不合适啊。那我们现在不在解决吗？你在表达什么呀？你纯粹就是逼逼吗？你是不是在逼逼？你要逼逼的话，我不搭理你啊。我倒看你怎么解决。不是，你是谁呀？你什么？你看看我解决怎么样？我是给你解决这个事儿吗？你笑死，你死不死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你死不死的？你分手你就笑死，你死不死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你真的你是什么东西啊你？啊，你全家死了我都不跟我没关系，你知道吗？啊，你看你妈呀，看踢出去，你妈死了吧？拉黑，对，对，我就说了，因为为什么我现在就是非常的着急？但凡有人说你多包容他一下，我怎么包容啊？箭在弦上，你不得不发，你们能懂吗？有的人说你要去妥协，你要去就是说就是了解他多一点，了解他多一点。但凡如果说他是有他的能力的话，我可以遵从他的意见，或者说就是因为这怎么，就像你们说的，怎么去妥协呢？我停不下来的呀，我但凡我去迎合他的话，房贷谁来还？车贷谁来还？他现在花的就是吃的每一顿饭谁来花钱？有没有考虑过这个问题？他现在吃喝都是我在负责，我来听他的，那会有什么结果？
他是一个躺平的人，然后我停下来，我都听他的，那怎么了？他去工作就行了，那去工作是可以，去工作是可以，其实那就是分开了啊。在我身边找个工作可以，在我身边找个工作，但是你在我身边找工作，我就说嘛，就是你们就是，但凡你们要知道我在说什么，你们都不会问我这些问题。他是可以在我身上找，就是在我身边找工作，他一个月赚5000块钱，咱们就说5000块钱，他每个月我这边不用他吃，不用他负责任何费用，因为我俩在一起2年，我也没让他负责任何费用。啊，这个不用他负责任何费用，但是他起码他自己得交社保，他现在交的是深圳的社保，每个月大概1500，4000块钱5000块钱扣3500，3500之后，他什么时候？他这个人平时还买点奶茶，充点皮肤，他什么时候能买上车，买上房？然后我们就一直生活不交集，是吗？我们一直生活不交集，就生活不交集，因为没法交集。就不交集，是这样吗？你们总说我不尊重他，或者说不按照他的心意去走。问题现在就是已经发现了，就是两个人就是偏差太大了。怎么听他的呀？在一起2年，从来没让他负责过任何东西。这2年都是我在，我也没我也不能说，就是说付出了很多，嗯。但你问问他，他负责了任何东西？好好沟通，他不沟通，他但凡就是他要能明白这些事儿的话，他应该就是没有。感觉你把自己的焦虑分给他，这不是焦虑啊，就是我说东西，还有谁不明白吗？就是这个百物陈子，就是你说这句话，你是我把焦虑分给他，这就是未来会发生的事儿啊，这怎么能是我把焦虑给他呢？
啊，这是焦虑吗？我不是不是啊，还有谁觉得说那个我把焦虑分给他，这是怎么样？还有谁是这个想法啊？还有人就是你们想反驳我的可以说啊，你们想反驳我的现在可以说，我看看谁没听懂。想反驳我的就是，就是谁没有听懂，嗯，谁没听懂，你可以来反驳我。你不懂，你是因为没听啊，嗯，追求的东西不一样，我看到一个评论，继续往下，来，我们继续往下，啊，对，然后听懂了，听懂了，然后我继续往下讲。但是呢，就是我在那块刷手机的时候，小大夫全程在那块打游戏啊，小大夫全程在那打游戏，然后我就有点生气了。我就说他对自己的事儿完全不上心，他就一直在那打游戏。然后我就说，因为我真的是着急呀、但是他一点心理感受都没有，他也不觉得啊让我回家我心里不好受，可能他有这个不好受的过程，但是他也没跟我说。然后呢，我就生气的，我就说，因为我说话就是跟你们说话什么样，我跟小大伟也是什么样，就是你们别觉得说我发火是真的在发火，就是我说话就是这样。我说我说他妈的，我就跟小大夫这么说，我说他妈的你但凡你他妈手里能攒几万块钱，我说你都不至于说你连房子首付你都付不了。我说这房子这么便宜，他妈的你要是这几年你稍微攒点钱，不至于这样。我就在那块骂他，我就在那骂他，然后他就被我骂懵了。然后我就说，你看一下这房子，这房子这么便宜，我说你这些年一分钱都没攒下。然后他就被我骂懵了，骂懵了。然后他说啥呀？我说你被我就是家里来人了，你被我赶出去，你心里不难受吗？我说你说你25岁了也不小了，你但凡你有一个房子，你家里又不会给你买房子，你现在你如果说你有个房子，多好的事儿啊！你怎么就这一点都不往这方面使劲呢？我就跟着干着急嘛。然后他反正说啊，我也不知道啊，哪有这么便宜的房子？我说我刚看完了一个16.8万的，那个16.8万的房子，其实挺好的，那个16.8万，就比我刚出社会的时候租的那个强多了，40多平也够自己住，而且就是小区，是市中心，就是区中心，就是那个不是就是惠阳的那个中心。我说你但凡有他妈点心眼儿，你都不至于说现在一分钱，因为小大夫现在一分钱都没有。我可以很正式的在这说，他一分钱都没有。他现在他也不花钱，他也不着急赚钱，他也不觉得说没钱花，他很恐慌，他完全没有那个恐慌的劲儿。然后我就给他一顿骂，
然后我说，但凡你手里能有个1万块钱，因为我不可能说直接给你付个首付。我说这个房子是你的，你起码就是说你有那个状态，你有就是哪怕你付了个1000块钱、1万块钱都可以，我愿意去给你付这几万块钱，因为咱这几万块钱还是有的。我说你一点参与感都没有，这么干着急的是我是你爹呀，对吧？我是你爹吗？我就在这块骂他，我就骂他，然后他在那块不吭声，然后他就在那看。我说这房子不挺好的吗？然后我俩就在那块看房子，看完以后我俩感情就好了，好了以后，然后这是昨天的事儿嘛，然后今天我又在那块看房子，他全程今天又打了一天游戏，他在那块打了一天的游戏，拿着手机在那块打王者荣耀打了一天。你们现在就是我刚才直播之前，他一直在那打游戏。我说你不着急吗？我说你但凡你，然后我就在那块也在那块躺着，我看他能打到多久，然后他就一直在那打游戏，大概到10点多的时候，然后我心烦呢，然后我就来直播了，然后我说我直播之前我说你怎么不直播呢？我说你不是你想不想买房子了？你哪怕你直播赚一点点钱的，你都是为这个房子添砖加瓦。你自己的事你都不上心。完了他说打完这局的我刚想直播，然后你说完你刚才我就想直播了，打完这个就那个去直播了。你看你那个干嘛说我之类的，他就拿这个话怼我。他说我刚才就想直播了，就打完这把就去了，结果我就来直播来了嘛。来直播以后，然后他也不来直播。然后我说你还播不播了？刚才你们一开始看我直播的人有没有看见？我说你还播不播了？然后这个时候他才把手机放下，到这喝了一杯水，然后在这块坐了一下，我播，然后拿出手机，然后我就特别气愤，我就说你怎么不知道着急呢？你未来你没有计划吗？哎，这个光不太好，照的自己好丑，我去里边，然后就也不说，然后我说你真的一点计划都没有吗？我没计划。我说那你方向呢？没方向。然后就进去了。然后他在直播上说我特别强势，说我像出走的决心里的那个姜武，说我一直在就是控制欲特别强。整个的过程大家听懂了吗？听懂了请扣一来，听懂了整个的过程听懂了请扣一来，听懂的请扣一来，听懂的请扣一来。好，现在可以挨个的反驳我了，来，现在可以挨个的反驳我，来挨个的反驳我，来，可以了，讲了，可以反驳我了，啊。我给他找工作了，不是我的天呐，这个叫憨憨的，你没有听完整吗？我不是给他找了个工作吗？你没有看整个吗？我不是给他找了个工作吗？带他去北京不好吗？这怎么又来问一个东西？我都说了去北京带不了他，他为什么带不了他？我他妈的我这直播我他妈没办法，我就解释了啊。我直播我怎么去？来，还有谁？那个
你强势叫他去上班，我强势叫他去上班，我叫他去上班，这叫强势啊！我叫他去上班，这叫强势啊！他为什么不在医院了？他自己辞了啊！他辞了，他本来他那个就是有没有反驳我的啊？他有没有就是现在有可以就是站在小大夫的立场来反驳我的，那个叫排卵的那个5级的那个排卵什么，我家人来了，然后那个要把他赶出去，你就是咱们就是看不懂的别就是直播你要看不懂的话，你别硬看，休息吧，休息吧，好。